固定位置会触发音效。家有爱动物的女儿可以安排上。哎呀，没画好！哎呀，还是没画好！你这个破描摹本，一点也不能帮助我学画画。你都没玩对，这个节奏盒子描摹本明明搭配了这么多种绘画工具。你刚开始玩应该用铅笔，而且本子里的绘画难度系数是不同的。你刚开始玩应该用铅笔，从简单的小图案开始。熟练之后可以直接用彩笔画，或者尝试一些比较大、比较复杂的图案。越往后难度越高。我一开始也画不好，后来不用描也能画得很漂亮。这么好，我也要练习。等等，你说出这个小兔子的名字，我就把它送给你。啊，这不就是个兔子吗？还有名字吗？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吗？别教了，别！这棵树是纸做的，你都给弄湿了。这是一个会长树叶的树，并不是普通的纸板。我还能让它长出雪花呢。我来教你怎么玩吧。我们先把玩具中的纸板对应的插上，然后把它固定在底座里。这些小枝杈我们要把它掰开，这样之后长树叶或者是长雪花的时候就会更加的均匀啦。看，这棵圣诞树已经在长叶子啦。接着把营养液倒入它的底座。我也要倒。现在我们静静等待吧。看，这棵圣诞树长出了很多漂亮的绿色叶子，小雪人也长出来了，毛茸茸的小雪花可真漂亮啊！还能做圣诞老人。还有一棵樱花树，我们一起来玩。做不出来，还是做不出来，我不玩了。怎么了，橘子妹？你在年味小铺里做了这么漂亮的米糕，我拿了一样的材料，可是怎么都做不出来。我是用这个模具做的，你没有模具当然做不出来了。我们先取一点材料，然后放到模具里，用手压实，然后轻轻的敲打，做好的成品会直接掉落下来。漂亮的米糕就做好了，可以放在盘子里。我这个年味小铺能做可多美食了，还能做桃桃糕、锦鲤糕、元宝糕，有各种各样的水果糖，还有开花大馒头、柿子形状的馒头和小糖罐，连糖葫芦都准备好了。你喜欢哪个？我来给你打包。上一把商店开业啦！哎，小顾客怎么都跑了呀？你这个商店里什么都没有，连小偷都跑了。人家这才刚开业，等我做好了，他们一定排队买。你做好的小摊可真漂亮。小顾客都回来了，我要开始制作喽。果肉桃桃好玩，西湖龙井好玩。我的这里有桃子果肉，是一款尖叫加水，声音很解压。我这里有小树叶，有绿茶的形态和香气。我的怎么玩都不沾手，可以起大泡，很适合捏捏。看看我的泡吧，各种捏特别爽。大家是喜欢我的多肉桃桃加水，还是我的西湖龙井加水呢？你说这里有个魔法球，我怎么没看见？只找到了一块布。魔法球需要我们自己来创造，不停的按压这里，魔法球就会出现。好像是变大了，可是还是没有魔法球呀。着急的话就只能用脚了。哇，它居然炸开了！继续充气，充满了更可爱。做好了，接球。我来画一个维尼里亚。你这个一点也不像。那我画一个西蒙。还是一点也不像。你还是先练习练习吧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第1章到第5章的节奏盒子描摹本，你可以从描线开始练习。都是有图案对照的。里面的人物很全，
而且有铅笔、彩笔、油画棒、绘画工具都搭配好了，可以尽情涂。那赶快给我，我一定能画好。加一点炫彩亮片，加一点绿色亮片，加一点黄色小星星，再加银色闪粉。橘子妹，你把水都弄脏了。这可是我做捏捏乐用的。先选一个捏捏瓶，就选这个小鸭子吧。把小鸭子的帽子摘下来，然后选一些装饰物，把它放到滑道里，搅拌一下调配好的溶液，然后打开开关，注满水后拿出来。可爱的鸭子捏捏就做好了，是不是很漂亮啊？我也做了一个。你这个迷宫太简单了，一下子就能走出去。人家这个是跳棋，你怎么给当成迷宫玩了？这种跳棋我可没见过。这是一个很好玩的数字跳棋，我们每人有2颗棋子，最多可以4个人一起玩。玩的时候我们要同时转动2颗骰子，我这次转到了2和6。我可以选择让一个棋子走2步，一个棋子走6步，也可以选择只走1颗棋子走8步，就是它们2个相加的和。这2种走法有什么区别呢？你也掷一下骰子就知道了。你扔到的是8和7，如果你的棋子也选择走8步的话，我的就会被你的踢掉，需要后退10步呢。但是如果刚才我选择了走6步，就什么事都没有。所以这个游戏里充满了随机的可能性，而且这个游戏还有很多惊喜玩法。当你走到了这个红色的位置，就可以直接跳到下一个红色。特殊情况还会触发卡牌，每个卡牌上都有一些特殊的玩法。别说了，我们玩一次不就知道了。史莱姆礼盒来了！哇，这么漂亮！可是这都怎么玩啊？我来教你。先来数数里面有多少样东西，把史莱姆都拿出来。3罐厚实质地的，1罐透明的和1罐闪粉的，还有一个超大号的，里面还有2盒发泡泥、超透史莱姆、液态玻璃。多泥可以玩很久呢。那这些是什么呀？可以做甜甜杯玩具手工。我们先取一点史莱姆，蓝色，再取一点黄色，一些水果片装饰，再放一些糖果粒，再加一点亮晶晶的东西。漂亮的手工杯就做好了。大家喜欢这个圣诞礼盒吗？派大星要回家睡觉了。不行，那我让谢老板睡在这儿。不行，章鱼哥睡在这儿总行了吧？不行，这里是海绵宝宝的家，要让海绵宝宝住在这儿。你说这是海绵宝宝的家，这里的东西他都会用吗？当然会用啦。海绵宝宝起床之后会给自己选一件漂亮的衣服，然后来到厨房给自己做早餐，大汉堡真好吃。这边是他的浴缸，有时候他也会邀请朋友们来做客。那章鱼哥呢？他怎么不在这个玩具里？章鱼哥忙着工作呢，他做的蟹黄堡很好吃，料很足。这么多人都在排队呢，海绵宝宝可喜欢吃海草酱了。你们喜欢什么味儿的呢？
你怎么还是不会玩呀？这个玩具叫别吵醒老爸，叫醒了老爸需要回到起点。哎呀，我又玩反了！哈哈，我赚到了加速拖鞋，可以一下子从起点跑到你的前面。可是你要按4下闹钟哦。没问题，这次我可不能吵醒老爸了。该我了，红色，而且是不需要按闹钟的。那我岂不是很危险？我也是红色，可以直接跳到你的前面。别高兴太早，你还需要按2下闹钟。我有保护卡，哈哈，不用按。又该我了，我赚到了加速拖鞋。不对，是蓝色。小伙伴们来评评理，西瓜哥赚到的到底是什么呀？我有6个印章，我有1个印章。我的需要粘液泥，我盖，再盖，盖，2个一起盖。别盖了，别盖了，你盖的不漂亮。看我的吧，在纸上盖，在书上盖，在手上盖，还能盖在桌子上，不怕水，还能盖在杯子上，好清理，不留痕，还能玩游戏。你喜欢谁的印章呢？走走走走走迷宫，不能走，不能走，走走走走走迷宫。都告诉你不能走了。这明明就是个大迷宫，为什么不让我玩？确实是个迷宫，但是要用磁力笔来玩。除了以前我们玩的这种对应颜色放小球，磁力笔还能移动这里的小积木。我们可以把积木运送到对应颜色的位置，也可以把它运送到对应形状的位置。里面还设计了小陷阱、小机关。快来挑战吧！我要抽通通通，不是通通通。让我来抽通通通，也不是通通通。没关系，这里一共24个盲盒呢。我们来挑战一下，看谁先抽到通通通吧。啊，这里不会没有通通通吧？别着急，还有这么多盒子没拆呢。耶，我抽到了通通通！橘子妹，我们来比赛打篮球吧！进了5个球，看我的吧！哈哈，你进了0个！我不服，我们再比一次。再比也是我厉害，这种简单的静止模式我能投进，就算是提高难度，我也可以通过扭转角度完成进球。哈哈，这次我进了9个。我去上个厕所，回来看看你能不能比我多。我想到怎么赢西瓜哥了，这样不就可以一直进球了吗？我回来了，什么情况？你居然进了11个！打开仓库，取出蔬菜。不对不对，这里根本没有橘黄色，你是怎么做出胡萝卜的？这还不简单，取一些黄色，再取一些红色，把它们混合在一起，不停的捏捏捏，橘黄色就做出来了。还是不对，你不会做手工，捏出来的东西怎么这么漂亮？因为有这些模具呀。做的时候只要把彩泥塞到里面，拿出来就是可爱的造型，还能发挥想象力，做出这种双面图案，可爱馒头，还能玩过家家呢。我的美食小铺就装扮好了，是不是很有意思呀？猜猜我是谁？今天我们玩动物款。我要随便画一个，不让你看到。哼，那我也能猜出来。你选的图案戴眼镜吗？没戴。那我把戴眼镜的先划掉。那你选的图案有尾巴吗？有尾巴。把没有尾巴的划掉。你选的图案是猴子吗？不是。把小猴子划掉。你选的图案带蝴蝶结吗？没有。把带蝴蝶结的划掉。你选的图案是小狐狸吗？是。耶，15号，我猜对了。你一共用了8个问题，现在该我猜了。我要猜乐器。等一等，
玩新的之前，我们可以把旧的擦掉，这样啊就可以反复玩了。我们可以比谁猜出来用的问题少，也可以双人对战，分别选定自己的目标，然后比一比谁先猜出来答案。这一本里一共是7大主题，我们一起来挑战吧。今天我们来玩看背影猜人物，猜对了就能拿走。我先来，这个是平基，耶，猜对了，归我了。这个是布莱克，归我啦。小天归我了。电脑先生归我啦。杰文归我了。我看看这个啊，我不认识。这个我也不认识，这个也不认识。这些节奏盒子都是新出的组合版本，一个手办上面融合了好几个人物的特点，比如这一只就结合了温达、西蒙和藤蔓的特点，这个结合了电脑先生和克拉克的特点。现在大家看看这一个，能从里面看出多少个人物的特点呢？哎，